我们现在想办法摆脱他们。走。 石头，没事吧？没事，就是撞了一下肚子。没想到啊，没想到，玩了一辈子老鹰，结果被家巧给戳了眼。飞行员，可以啊，啊，走，是我。 霹雳火那帮土包子，霹雳火怎么是土包子？地上跑的不是土包子是什么？就你们俩？对啊。哎，怎么就你一个人？还有一个呢？别提了，废了。赶快走吧，我们还要赶到集结点去呢。啊？急什么急啊？哪有集结点？地图上不是标了吗？你还真信啊？啥意思？玩人家呢？咱们呀。 迟早都要被抓住，要不这样吧，咱们把枪举过头顶，排队下山，主动投降算了。别闹了，李阳会把我们踢出战壶的。踢出战壶就完事了。要我说，到时候咱们连陆航旅都待不了，直接转业得了。这儿也不行，那儿也不行，这不明摆着被玩吗？ 我需要狗，大头，快走！放狗算什么本事啊？有本事一对一啊！我想跟你一对一啊，可是我没有时间，抓人很多啊。姐倒是想跟你一对一，要不等你进了战俘营，咱俩试试。魔头。 太社会了，女魔头，起来吧，走吧。 像有人那样子，那也得小心啊！这都老远了，他们怎么也想不到我们能跑这么远啊！咱们再进去，找个地方补充点营养，再这么下去，不被他们抓住，咱们得耗得差不多了。走吧，走。 Thank you.
你赢了。崔副参谋长，要不咱们也玩玩？那你就别后悔了啊！飞行员说话口气挺大的，你忘了我和谁航校同学了？在航校，我可是和他对打了四年。试试吧。